天我突然发现了一个更好的利用陶瓷盆的一个小妙招哎。平常我们用陶瓷盆的话，一般也不会用它来直接种花，因为这样的话不是特别透气。平常我们很多都是用它来套盆的，比如我们来套盆这个蝴蝶兰，然后但是我们如果套盆的话，我们底下还要给它来一个托盘，对不对？要接水，但是呢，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之前我给大家也分享过，我在里面呢是贴了一个防水胶，然后这样呢它就不漏水了。我平常呢就浇过水之后呢，会底下再留点水，或者我们有时候浇水的时候它就存在这底下了，然后我们给它倒掉就可以了，这样就比较方便，不用底下再经常需要再来一个托盘了。但如果你家里没有这种防水胶怎么办呢？我今天突然看到我买衣服留下的这个袋子，我就发现，哎，它真的很有妙用哎。比如说，我们把它剪下来，剪成一个这种正方形嘛，然后我们再剪成一个这种扇形的。扇形的剪完之后呢，立起来就是一个沙漏型的圆锥体，它这个一般也不会漏水啊。你用塑料袋儿，基本上我觉得也是类似的逻辑啊，也是可以的。只是我觉得这个它更好塑形一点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剪下来的这个圆锥体吧，把它放到这个你需要套盆的这个陶瓷盆里去，看它就可以这样，直接就非常完美的能够套进去。基本上各种盆形它都能够适应哈。然后嘞，我们把正好这颗蝴蝶兰放进去，我们来调整一下它的位置，把它的叶子，给它的这个正脸对着吧，像它的头发一样。然后这个花朵，看是不是这样也很好看，而且它也不会乱晃哎。到时候我们浇水的时候，它也不会从底下流出来了。当然这个方法的话，你浇水的话一定要掌握好量，不要浇的太多，而且呢，隔一段时间你要把这个水倒出来的，要不然的话泡久了也容易泡烂。但是我是不喜欢用托盘的，就是这个陶瓷盆下边还每次都得垫个托盘，我觉得也不是特别的美观。但是如果没有托盘的话，它又把家里比如说这个桌面上呀，还有花架上弄都是水，也不方便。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哎，可以用这个陶瓷杯再试一下，这种器型也是很常见的哈。我们再把它再试一下看看是不是。它这种圆锥体的话，你可以根据这个花盆的高度进行裁剪的需要多高你裁多高就行了。看，我们把它放进去，哎，这个大小是不是也是正好的？然后我们把蝴蝶兰放进去，是不是也可以？只是说这个杯子的话，这个套蝴蝶兰的话有点露边儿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套到这个更高一点的这个陶瓷里面，所以就可以按你的陶瓷盆的高度来自由的这个 DIY。我觉得就是非常的好用哎，分享给大家，顺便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新到的这个盆。这个盆离远看是不是很像一个异形？就这个盆器的造型加上它的色彩的搭配，然后我当时第一反应看到，我觉得很像奥特曼耶，就给我的第一感觉要相信光。然后我就把它买下了。正好呢，这颗蝴蝶兰也是今天刚到的，然后它是风筝吧，然后它里面是粉色的，外面边缘是白色的。正好这个盆呢也是有白有粉，也挺搭配的。我觉得这样也挺好看的，很独特。然后这个它的这个蝴蝶兰的叶片就可以当它的头发，是不是还挺独特的？